亡的气息。龙浩辰，你太放肆了！在龙浩辰朝逆天魔龙柱挥剑的那一刻，魔神皇成神归来。圣魔大陆唯一的神明，在他出现的那一刻起，世界就只剩下了一个生命。一种意志，他的意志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所有的生灵都将臣服，无论他们怀抱着怎样的希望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所有的希望都不复存在，无论是微弱还是耀眼的光芒。从这一刻开始，整个宇宙都将在他的意志下前行，无可更改，无可违逆。但他想要杀死的是凌驾于宇宙之上的存在，他想要毁灭天谴，他想要毁灭本身。无论他成功与否，这个世界，整个世界都必将彻底毁灭。但好在这一刻到来之前的瞬间，世界陷入了暂停。我们还有唯一的、最后一次机会，阻止这一切。你是创世神？又见面了，龙浩辰。是您将时间暂停了？但如果想真正阻止这一切，阻止世界被毁灭，接下来只有你能做到。我该怎么做？先听我讲个故事吧，在故事的结尾，你就会找到答案。这是我和天谴的故事。在最开始，一切都还没有诞生之前，宇宙就是一片混沌。就算伸出手，也什么都触碰不到。就是在这样的虚无中，在连时间这个概念都还没出现之前，只有我和他度过了无数个漫长的永恒。您说的是天谴？他也有很多个名字：天谴、毁灭之神、奥斯汀格里芬。或许
你也可以叫他皓月。皓月，可是我知道你的疑惑，我可以告诉你的是，天谴是皓月，但皓月并不是天谴。继续前进吧，听完这个故事，你会明白一切。在那场漫长沉眠的最后，我们睁开眼睛的一瞬间，宇宙便诞生。它无比的辽阔，但实在过于单调。于是我创造了诸多世界，创造了光明与黑暗，人类与神明，生命与死亡。但这还不够，我想要每一缕火焰都能燃烧成一种文明，每一颗星辰上都能绽放出一片花海，在宇宙中的每一个角落，万物都能自由生长。这是我的理想，也是我的使命。但要做到这一切，就算是创造世界的神明，也会耗尽力量，回归虚无。即使如此，我也想给予整个宇宙无限的可能。终于，在这世界的尽头，我完成了我的使命，但他的使命却才刚刚开始。有创造，就必然会有毁灭。他是我的弟弟，但它也是天谴，它代表着宇宙终将走向混乱的必然，一切世界和生灵都将毁灭，没人能阻挡它的脚步。天谴终将降临，即使是选择对抗，世界也依然会毁灭。这就是我与他的故事，我们如同光与暗，是世界的正反面。我们相伴而生，相互制衡，却无法真正消灭对方。只有你能阻止他，拯救这个将被魔神皇和天谴毁灭的世界。龙浩辰，你不是要实现什么希望，找到什么答案，你自身就是希望。你就是这一切的答案。你所经历的一切，你所守护的一切，让你拥有了唯一的确定性。去成为神吧，只有神明能杀死神明。我已为你准备好了一切。原来6000年前，永恒与创造之神与盟作打开通往星域的门，就是为了这一刻。而我们在星域凝聚数千年的规则之力，也只为了此刻。开始吧，各位！这是我们最后的职责，将我们全部的力量汇聚一体，化作星域前所未有的第6星冕。重启圣魔大陆被摧毁的登神之路。
龙浩辰，你已经拥有了照亮他人的晨曦，跨越深渊的勇气，改变命运的决心和超越一切的羁绊，以及永不屈服的意志。而你的第6星冕将会是所有的希望，所有的期盼，所有闪烁的光芒。汇聚而成的这个世界。去吧，龙浩辰。前辈们，不用担心我们共同想要守护的世界，还等着你去拯救。而且，这也是带我们回家的最好方式。用这份力量去踏上灯神路，拯救人类，打败魔神皇吧！我绝不会辜负大家的期望。绝不会让我们的世界被任何人毁灭。这是天谴！他怎么可能出现在这里？不，绝不能让！创世啊创世，没想到你都死了这么久了，竟然还做了这样一番准备。既然如此，那我就看看你期盼的结局能不能实现。不管龙浩只想成为什么样的神灵，我都会让他成为真正的天谴之神。这是魔族降临圣魔大陆的第6197年，这个世界迎来了它的结局，也迎来了神明定下的终点。但即使是神，也不能让我的弟子再次哭泣。周魔，伊莱克斯大人最后给您留下了一份礼物。嘿
是为你精心准备的灯神路。这就是灯神路。这相当于伊莱克斯大人给您打开的捷径，并不是正统的灯神路。但即便是伊莱克斯大人，也付出了很大的代价。他是真的很喜欢主母和主人。主母，我只能陪您到这儿了。伊莱克斯大人说，您可以通过这扇门去到真正的死神所在的冥河，然后夺取他的力量，成为新的死神。谢谢老师。但死神和其他神明不一样，想要夺取执掌死亡的力量，代价将超乎任何想象。您一定要小心。我会和他一起回来的。浩辰，无论面对的是什么，要付出何等代价，我都会夺取那份力量，陪在你身边。不管是天崩地裂，还是世界毁灭，我都要和你一起面对。在圣魔大陆的传说中，死亡是一条无边无际的长河，每一滴河水都是一个亡魂。无论多么炽烈的情感，无论多么不甘的执念，都会在冥河中忘却消解，就如同水消失在水中。这里是万物生灵的最终归宿，是一切巡回的终结之地，是死亡之神所独掌的国度。圣采儿，你是我最满意的神眷者。今日，你将执掌彼岸之船，成为新的死神，成为这伟大冥河中亿万亡魂的新的主宰。我记忆中的死神，可没有这么大方。我知道，和其他神明的眷顾相比，吾之眷顾有所不同，甚至称得上残忍。但这冥河中沉淀的是无以计数的执念与遗憾，这是最强大的力量，但也是最沉重的负担。不经历六感皆失的极致痛苦，又如何能承担这整条冥河？你既然来到这里，想必已经做好了觉悟。那么这一次，你想要我做什么？冥河里承载的是整个世界的亡魂，他们必须在冥河中洗净一切执念，才能前往生之彼岸。而死神的职责就是将亡魂引渡到这里，但在无数岁月中，有5道罪孽亡魂逃离了冥河。你想让我引渡他们？没错，你必须将他们带回，让他们的执念归于冥河。这就是你的考验。这张冥河之气能帮助你找到他们所在位置，但你要记住，在冥河之气彻底耗尽前，务必完成考验，否则你将再无成神可能。去吧，圣采儿，当亡魂填满冥河之时，即是新神诞生之刻。
在漫长的过去里，即便是神明，也会犯下错误，而这些错误最终化为了罪孽。神之孽，就代表着无休无止的杀戮与死亡。它吞咽着鲜血与屠杀，不断成长。它会追逐猎杀每一个发现它的生灵，如同天生的恶种。你看起来和那些愚蠢的家伙不太一样。他的身上，你觉得我有罪吗？充满了罪恶与怨念。你屠杀的每一个人，我都会用百倍的痛苦倾诉在你身上。看来你和他们没什么不同，都不能理解死亡的愚昧。他的战力大概相当于前15柱魔神。划破血肉，剁碎骨头，焚烧灵魂。生命消逝只是想起的，是那无趣的冰河里从未有过的美妙哀嚎。我杀了他们，就像他们杀死牛羊。弱肉强食，天经地义。即使是神，也不能净化我。你不配被净化，如此丑陋肮脏，你只配去死。你说什么？冥河，不，你不能杀掉我！赌命！去和那些被你杀死的人说吧。你以为我是谁的罪孽？我就是死神的罪孽。你以为成为死神那么容易吗？这句话带给了圣采儿疑问，但他继续向前，继续探究这所谓的考验。他以无人能挡的姿态，终于来到了最后一处罪孽所在地。请稍等一下。之前的4道罪孽都充满了罪恶与仇恨，但为什么最后一道罪孽竟如此平和？你是来接我的吧？很抱歉，我现在还不能离开。不要再往前了。
为什么？我能感觉到，你的心里并没有杀意，但你为什么不愿意离开？我不记得了，我只知道这是我自己的血。然后，我还有一件很重要的事情，我还不能离开，但我却怎么也想不起来了。明明是很重要的，绝对不能忘掉的事情。我也曾经丢失过很重要的记忆，你愿意相信我吗？我想起来了，我的女儿还在等我。绅士大人，谢谢你帮我找回记忆。您能带我去找我女儿吗？只要看到她，知道她现在生活的怎么样就好了。之后，我愿意和您一起前往冥河。你是个好妈妈，但很抱歉，我无法做到。为什么？在那场残酷的战役中，你的家乡被屠戮殆尽，包括你的女儿，而所有的亡魂都已被引渡至冥河，进入新的转生。你是最后一个，所以你不可能再见到你的女儿。可我能感觉到她没有消失，她没有消失。如果她消失了，那朵花也会消失。可那朵花还在，我能感受到，所以我女儿还在，她不可能消失。我不知道为什么你还能感觉到你女儿的存在，但我也有一个可以为我做任何事的人。
我愿意与你一起试一试。谢谢，谢谢你。只要能见到我的女儿，让我做什么都行。想象你和你女儿最深的连结，我带你去找她。找到了。神使大人，我的女儿就在下方。冥河河底，你确定吗？不会错的，我能感受到我女儿的气息。好，我们去看看。在哪儿？我的女儿在哪儿？冥河河底，只有无数被忘却、消解的执念。你女儿不可能会在这里。不，她一定在这里。我的女儿，她在等我。看来是他想见女儿的执念太深，让他产生了错觉。在那边，那边有人。什么？所有灵魂不都应该已被冥河转生了吗？他们必须在冥河中洗净一切执念，才能前往生之彼岸。而死神的职责就是将亡魂引渡到这里。孩子，我的孩子，他没有被转生。妈妈，你说只要花还开着，你就一定会回来，所以我就一直在这里等你。对不起，是妈妈没用，没能早点找到你。但大家都被冥河吃掉了。冥河并不是在引渡这些亡魂转生，而是囚禁他们。为什么？圣彩儿，你已经找到了最后一道罪孽，杀了他，你就完成考验了。他的身上没有罪孽，有罪的是你。你以为我是谁的罪孽？我就是死神的罪孽。你以为成为死神那么容易吗？你身为死神，本该引渡亡魂，却将他们囚禁，受尽折磨，这是你的罪孽。我有什么罪？只要我把这些亡魂囚禁在冥河，一直吸收他们的力量，我就永远拥有死神的力量，而不是像其他神明一样消失。圣彩儿，我这是在教你如何做神呢。那我就来教你做神。最开始，众神并没有留意到死神的异常，众神都恪守创世赋予的天职，让圣魔大陆正常的巡回流转。直到这片大陆突然频繁爆发灾厄，死亡已经打破了创世设定的生命平衡，众神这才发现，死神早已在死亡国度里封印。他不仅没有将亡魂送往生之彼岸进入巡回，反而将他们都囚禁在冥河中，受尽痛苦与折磨。没人知道他为什么会这样，
他们只知道，这个掌控着圣魔大陆生死权柄的神，背叛了创世赋予他的天职，成为了一个堕落的神明。圣采儿，你是来完成我的考验，成为死神的，怎么敢忤逆本神？你根本不配为神！愚蠢的凡人，你懂什么神明？幽影瞬玉杀！这才是神明真正的力量，和之前老师指导对战的死神神念完全不一样。和他的神力相比，我的攻击都毫无意义。蠢货，竟敢破坏本神的计划，还敢质疑本神！你们这些愚蠢的凡人，还在用灵力做标尺，而神明早已是度量一切的本身。是不可忤逆，万事万物都休想逃脱神灵的掌控。老师说过，神明之上是规则的战斗，驾驭规则的力量，的确无法用灵力作为标尺来度量，或者说，这标尺已经失去意义。但若如此，神明为何也会有强弱之分？又是什么在度量神明？小打小闹结束了。神威，奇迹！净化之玉，盛世莲花。以为在自己的领域里就能有优势，凡人的力量在神力面前不值一提。但我也有神明赋予的力量，死神七诀，第5诀，死之境。用我的赐予来杀我，愚蠢至极！我们力量的差距究竟在哪里？是什么力量让他成为了神明？又是什么力量成为了我？是无尽黑暗中的折磨与煎熬，是我的痛苦。这一路的痛苦化作的力量，才是我的死神七诀。
亡之路。怎么可能？你怎么能伤到我？这个女人，必须杀了她！你永远不可能重生！好强的威压！我将收回赐予你的一切，包括生命、你的痛苦、你的力量，都将不复存在。这便是你忤逆我的代价。坚持不住了！这么还要持续多久啊？为什么死了也得不到解脱？有没有人能救救我们？无论多么炽烈的情感，多么不甘的执念，都会在冥河中忘却消解。原来这就是死神的力量来源，因死亡的绝望而诞生的无穷无尽的痛苦。如果我们的力量都来自于痛苦，那我们之间唯一的区别，就是我知道我的痛苦是为了什么。居然想吸收冥河里数千年的死亡之气，圣采儿，你根本承受不了这一切。这是连神明都无法忍受的痛苦，你的凡人之躯只会被撕成碎片。你这种高高在上的神明，又懂什么是痛苦？圣代雄为之子前辈，只有经受最极致的痛苦，才能得到我真正的传承。圣采儿，你还不错呀。来吧，让这个家伙见识一下何为最极致的力量。传承者小鹏，也敢反抗我，圣采儿！你以为仅凭这些痛苦就可以击败我，击败神灵吗？不是痛苦，而是整个冥河中6000年所有亡魂的痛苦，转化成的我的力量，守护我所爱之人的力量。这力量，你是神！干得很好，
我的神眷者。你是死神？你杀死的是我堕落的部分，我是死神留在这世间最后一丝清醒的神念。放心，我不会伤害你，毕竟当初选中你的是我。小彩儿，你愿意成为我的继承者吗？我可以给你强大的力量，去保护那个你想保护的小男孩啊！我一直在等你来杀掉我。什么？小彩儿，你觉得死神是什么样的？很痛恨什么？毕竟，死亡令万物恐惧。可最初，我的存在并不是为了给生灵带去痛苦和恐惧。众神赐予万物生命，而我赋予生命重量。因为有死亡，生命才显得弥足珍贵。可6000多年前，我却忽然感知到了这片大陆的毁灭。那是一个世界的死亡，它庞大、绝望，连神也无力抵抗。我心生恐惧，便不配为神。于是我堕落的部分乘虚而入，它代表着死亡与痛苦，由它执掌，死亡国度的秩序随之崩塌。而我早已无力解决，所以我选中你来杀掉我。我要你成为新的神，去斩破这个牢笼，净化这个世界，重启死生轮转的法则。为什么是我？因为你是可以将死亡的痛苦都化为深刻爱意的孩子呀。成为死神的继承者，你将付出死亡的痛苦，你愿意吗？当然，因为我要保护他。长大后的我，实现这个愿望了吗？我们和他很快便重逢了，从此永远在他身边，再也没有分开。太好了，这样我就有勇气继续试炼了。谢谢你一直以来的坚持，也谢谢你一直这样爱着他。但现在，我想将这份爱转化为对这个世界的爱意，因为他的心愿就是守护这个世界呀。我没选错人，只有深刻的爱意，才能超越死亡的痛苦。来吧，旧神该退场了。神权更迭，新神即来。
那段最黑暗的时光，是他给了我力量。死亡之神，去吧，去斩破一切。这次，我也要为他斩破一切。原来，这才是死亡国度真正的样子。你就是尊神吗？好温暖，原来死神的手不是冰冷的。痛苦消失了，我们被解救了，我们解脱了，我们终于自由了。谢谢你拯救我们，金神。彩儿，成为神明后，你最想做的事情是什么？死神之力的2任传承者，倒是完全不像呢。难以置信，人类居然能拥有这样的力量。你打败了我，你想成为新的死神吗？成神？我打算去其他位面逛逛，有缘再见了。自人类开始吸纳万物灵气时，他们所获得的力量便发生了质变。拥有10点灵力，便能斩断巨木；而拥有10万点灵力，就能阻挡天灾。但即便他们能突破极限，修炼至100万点灵力，才刚触碰到神灵的边际，他们将始终无法触及独属于神灵的规则之上的力量。只有成为真正的神明，才能控制四季，重塑世界，决定整个世界的命运。而想要成神，就必须踏上登神路，经受神明的考验，也要接受这片大陆曾经存在的所有神明的评判。他们便是神明留在这个世界上最后的投影。
龙浩辰，我的神眷者，将由我为你开启成神的考验。想要获得神明之力，每个人的路途都不相同。在你踏入登神路时，一个只属于你的全新的世界就被创造了出来。只有在这个世界中获得属于自己的神格，才能成为神明。那要怎么做才能获得神格？当初，在我进入考验世界时，我只是一块石头，却又不只是一块石头。通过一次次与万物接触、模仿，我成为了每一个他们。终于，在经历了他们的生命历程后，我在光明最深处找到了属于自己的神格。但我的经验对你来说可能并不适用，因为你最终要经历的一切必然和我的不一样。龙浩辰，希望你能成为新的光明之神，为圣魔大陆带来光明。太阳啊太阳，不要西沉！黑暗啊黑暗，不要将我们吞没！我们虔诚的希望，虔诚的期盼，期盼传说中的救世主能够出现。救世主，救世主真的降临了！老人家，我能为你们做些什么？请您遵循这枚火种的指引，前往太阳下沉的西边，一路集齐5枚希望的火种，点亮这个世界吧。这就是我的城市考验，必须抓紧时间了。真期待啊！如果他能成为光明之神。光明之神？什么人？这种低等神明有什么好当的？那是天谴之神。童子们，别搞错了，我可不是我那好脾气的哥哥。不过，现在我要去帮他。天谴进入了龙浩辰的考验世界。他到底想干什么？先不要担心，每个考验者踏入的世界都是独立的，互不干扰。就算是天谴，也不能对龙浩辰做些什么。是救世主！救世主吗？
还从来没有人这么称呼过我呢。这就是你平常的感受？那你又是怎么看待他们的呢？悲悯、心疼、可怜、责任，都是些和你一样无聊的情绪。救世主大人，请您前往太阳下沉的西边，让太阳重新。我当然会去到太阳那里的。但一位神的考验，只会有一个终点，也只有一枚神格。他们最终一定会在终点相遇。天谴是想抢夺龙皓晨的神格，恢复神力。如果天谴之神回归，世界就将毁灭，所有人、所有生灵都会死。龙皓晨，现在只有你能阻止他了。传说中的救世主踏上了收集火种的旅途，他在净空的飓风之地跃下深渊，获得了勇气的火种。在无尽的迷途之林，锲而不舍，获得了信念的火种。他在颠倒的镜像之地，冷静沉着，获得了智慧的火种。终于，只差最后一枚了。但与此同时，毁灭也在朝终点逼近。这样收集太慢了。只差一枚火种了，哥哥。这就是第5枚火种所在地。这枚火种的考验是什么？考验者，你为什么来到这里？为了照亮这个世界，成为神明。既然如此，那就证明给我看。神明之下的存在，比第4星冕的堕落半神还要强上许多。继续战斗没有意义，你不是我的对手。你很强，有资格获得第5枚决心的火种。推开那扇世界之门，火种
就在门后。面对的是整个世界。想要推开世界之门，你必须肩负起整个世界的重量，整个世界的呼吸，整个世界的意志。整个世界的愿望，整个世界的未来，世界之重啊！这重量何其之重，能将你粉身碎骨，你是不可能推开的。我有一位非常敬重的长辈。教给过我一个道理：只要是为了自己真实的世界，为了自己真实的一切，把蜀山之重也照样可以搬动。怎么可能？而我答应过他，我会肩负起整个人类的未来，会为此前进、战斗，并且绝不退缩。如果一定要有一个人背负起这一切前行，那就让我来！我决心背负世界。第五枚火种，5枚火种全部拿到了。接下来，只要让太阳升起，就能完成考验，获得神格了。这股无暇，辛苦了，哥哥。你是天谴？这还是第一次和你正式见面呢，哥哥。最后这枚火种，你的神格都是我的了。神印化铠。我们俩只有一个人能成神。